我们现在要教的内容叫做物质分离，就是我们前面不是有教过混合物吗？两个东西拉在一块吗？然后把它分开，那叫做物质分离。那我们要学一些方法，怎么把它分开？你一定是用某一种性质，两个不一样，所以它把两个分开嘛。比如说硫苯跟铁苯拉在一块，铁苯会被磁铁吸住，对不对？就磁铁过去把铁苯给吸起来嘛。所以一定是利用某某性质不同，把它分开的嘛。你说硫苯，那么所以等一下教的时候，你就要记住这个方法是利用什么性质不同把它分开的，利用某某不同把它分开的。OK。好，所以呢，这种动作叫纯化，把它变纯要纯化。叫动作要把混特定的东西，把它从核里面拉出来要纯化。那么在后面讲的就是那个半导体工业，像台积电、联电啊，他们做的矽晶圆，这个矽要纯化到99.999%以上，这样才可以用，然后纯化才能用。那纯度不足就会有问题啊，就是让你知道一下名词而已。那重点是我们要教你的那个分离物质的方法。好，我们要教这些方法，我们会教这些东西把东西分开，你要记住它是利用什么性质的不同把它分开的。啊，第一种叫做溶解过滤法，如果只是大小颗的，像你们在做家政的时候会拿一个筛网面粉，大家摇一摇摇一摇的那种情况，那个就纯粹是要颗粒的大小，大颗被挡住，小颗可以穿过，那个是利用颗粒大小的不同把它分开。可是我们做的方法是倒在水中拉来拉，有的会溶，有的不会溶，就把它分开来了。那我们说是要利用溶解物的不同，这个方法叫做溶解过滤法，溶掉都在过滤，然后把它分开来，叫溶解过滤法，利用溶解度的不同把物质分离。好，我们后面要讲的食盐跟三或食盐跟食盐的精制的时候，我们会提到这个东西。蒸发结晶嘛，就是煮，去煮。结晶的方法有很多种，我们教你的方法就是煮，煮煮煮煮。然后呢，水跑掉了，研发的结晶留下来，这个叫做结晶，所以这叫蒸发结晶法，是利用沸点的不同，食盐沸点高留下来，使得沸点一低就先跑掉，这是利用沸点的不同把它分开来的，叫做蒸发结晶法。那么蒸馏、分馏跟干馏也都是去加热，所以基本上也都是利用沸点的不同。但是呢，第一个是所谓的蒸馏跟刚才蒸发结晶有何不同，以后再说。然后呢，蒸馏、分馏跟干馏它都是去煮，但是有一些不一样。一样的地方是蒸馏跟分馏都是利用沸点的不同把它分开，但是分馏是分段蒸馏，因为它东西太复杂，没有办法一次解决，我就分段处理，随便乱讲。比如说70度到100度一段，100度到120度一段，分段来处理。所以分馏把分出来的东西是混合物，沸点是70到100，100到120，这是混合物。它这是一个物理变化，物理我们后面会教什么叫物理变化，什么叫做化学变化。然后呢，蒸馏法呢，刚才讲说蒸馏法我要收集它，蒸馏法蒸出来的东西我要收集起来，我要知道是谁。刚才的蒸发结晶法上不管，我只要留下来的晶体，跑掉的我就不理它了，就跟它一样。然后分，刚才讲过分馏是分段蒸馏，所以它收出来是一个混合物，算是混合物。下一个叫做干馏，那是国二下要教的干馏。隔绝空气加热，国二下要教干馏，隔绝空气加热，它是一个化学变化，它是加热之后产生的分解，所以它是一个化学变化。所以前两个是物理变化，这个是化学变化，不太一样。蒸馏、分馏、干馏 ，OK。最后一个叫滤纸射程分析法，我们。现在的课本没有教，不是我会教，就是墨水。墨水呢，我就得到色素，把色素挖起来，放到滤纸上滴水，然后它就会出来，变一圈一圈的。水把色素往外带，有的附着力比较大，跑不动，
留在内圈，有的附着力比较小，跑得快，跑到外圈就会形成一圈一圈的，这个称之为滤纸射程分析法，是利用所谓的附着力的不同把东西分开。所以这就是我们未来要跟各位提到的，我未来在做那个墨水的蒸馏，该在做食盐的精制的时候，我们会用药的方法叫做溶解过滤法、蒸发结晶法、蒸馏，还有滤纸射程分析法。然后你要记得这个方法是利用什么性质的不同把物质分离啊。当然在这个实验的过程中还有它的实验所需要注意的事情，那我们以后再说，就目前先让你了解我们要教这些分离物质的方法就可以了。 OK。